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止鱼。现在我失业了，我现在成了一名乞丐。现在是大冬天，外面下着雪，我一个人在外面，我现在好冷啊。事情是这样子的，我做生意破产了，而且现在背了一大笔债，我因为没有钱还债，然后现在流落街头。大家看我的左边，我的左边有五个数值，分别是健康值、睡眠值、体温值、饥饿值和口渴值。我现在好像体温非常低，我要冷死了。这个垃圾桶我能看一下吗？我来搜索一下有什么可以用的物品吧。我现在好冷。什么？这垃圾桶为什么没有东西啊？你们这里的环卫工人也太尽职了吧，把垃圾都给倒了。那我该怎么生存下去啊？哎，我能拿这个箱子吗？我可以拿。哎，我能做一个窝吗？我可以做自己的一个小窝，我想睡觉。我现在好困哦，我们再翻一下垃圾桶吧。没东西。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我们跑快一点吧，前面有一个垃圾桶，我们再翻一下吧。这个垃圾桶好像有东西吧？怎么还没有东西啊？我现在身体好冷啊，我现在的体温变得非常低，给口吃的好不好？我现在好饿啊。不行了，我要冷死了。我的生命值正在降低。这是什么？牛奶吗？牛奶。我可以喝牛奶了。但是喝了牛奶没有用啊。我现在不渴，我现在想找一个温暖的地方睡觉。 Hello， 请问有人吗？能不能收留一下我？就过一晚，过一晚就好了，求求你们了，可怜可怜我。这个垃圾桶怎么还是没有东西呢？你们这些环卫工人也太好了吧。大哥，行行好，能不能给我点钱啊？一块钱也行啊，或者带我去你家睡一会儿好吗？我现在好冷啊，我现在真的好冷，求求你了，求求你可怜可怜我，求求你可怜可怜我，救命啊！我现在好困哦，我现在好想睡觉，我先找个角落睡一觉吧，睡着了应该就不冷了吧。我要睡去了。大家好，我是乞丐止鱼二号，我的生意又破产了，我现在又变成了一名乞丐，我现在还在流落街头。这里有垃圾桶、快！希望有东西，求求你了。香蕉，香蕉是个好东西。这里，有东西吗？没有。要不我找个地方睡觉吧，睡着了就不冷了，也不饿了。哎呀，你这辆车把我撞倒了。哎呦，我好痛啊。我痛死了。我腿断了。别动。腿断了。你这人开车怎么不长眼睛呢？你把我撞倒了。要不你给我钱吧。500块就够了。500块。你给我500块，我自己上医院好吗？要不你送我去医院吧。我住医院就好了。我在医院睡一觉就可以了。什么？你这个黑心司机，撞了人不给钱，你还不给我送医院？呸！好冷啊！有人吗？为什么这个世界的人都这么冷漠？都不理我。这个垃圾桶还是没有东西。我现在好冷啊。
我现在冷死了，我现在我想要一个能取火的东西。哦，火柴。哦，太棒了太棒了，火柴。哦，我能用吗？不能用啊。那有什么东西是可以烧的吗？有什么可以烧的吗？我想取取暖。哦，不能烧，不能烧。我能烧车吗？哎呀，不能烧。哎，大哥，你卖火柴吗？你卖一下我的火柴吧。哇，你卖一下我的火柴啊！哎，你别走啊！你别走！你卖火柴吗？你卖火柴？哎，你为什么看到我就转头就走啊？哎，卖火柴吗？嗯，求求你卖火柴。给我点钱也好啊。啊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，我现在冷得瑟瑟发抖。哎，警察，警察，你帮帮我吧，帮帮我，警察，你帮帮我。这个世界的警察怎么都这么冷漠呢？没有人理我。这车上是没有人吗？冷啊，冷死了。哎，这个地方好啊。哎，这个地方好，这个地方。我搜一下垃圾桶吧，看看有没有什么东西。好像没有东西。我能用这个纸盒来搭建一个庇护所吗？这搭建不了啊。想盖个房子，我们跳进去搭个房子，在这里睡觉。睡觉了。好暖啊。哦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什么？哦，真好吃。这是我吃过这个世界上最好吃的东西了。我想找根火柴。我现在好冷啊，我现在冷得瑟瑟发抖，没有东西。希望有啊，希望有，给我根火柴就行了。牛奶，牛奶真好喝。我想要火柴。哦，火柴，火柴啊，火柴，火柴怎么用啊？这火柴该怎么用啊？我的火柴呢？我的火柴呢？君要臣死，臣不得不死啊！连老天爷都这么捉弄我，是这个世界不欢迎我吗？好吧，我找个角落睡去吧。再见了，这个世界。各位晚安。